万恶的人民币玩家，那有这个刷屏全服的万恶吗？这流年花开到底什么人啊？这么大阵仗，差点忘了，你还是个萌新，就由本天才来给你免费科普一下。流年花开操作好，技术彪悍，气质好，文艺范儿，妥妥的真女神。A B C C 就是他创建的。萌新怎么了？啊？朱恒、啊，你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了吗？ 那他要是甩给我一笔巨款，我把持不住逃婚了，大神会不会全幅追杀我？师傅，你可不能跑，你跑了谁罩着我呀？流年花开一直想跟墨白加深他俩的友谊，可惜大神根本没有那个心情。你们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？没事，小姐姐。 你要听不懂啊，你就把那个世界公告打开，然后你爬个楼你就看懂了。我的官方 CP 回来了，楚鹤兄，拜拜了您们。哟，某人明明在线，却连一个屁都不敢放，分明是怕了呀！早知今日，就别趁着流年花开不在勾引莫白。喂喂喂喂，你怎么承认成忍者神龟了？不行了，我忍不了了。 拜白,白三间，冒号，男欢女爱是两个人的事儿，怎么就成了从合一个人的不是了？有本事早带个叫墨白之间的茬。秋雨绵绵,绵，冒号，早在这里洗地，见小三儿，自知理亏，你看他屁也不敢放一个。见小三，这你都不反击？这部队不是人啊！拿出你一撞成名的气魄来，师傅上啊，别怂。 如何冒号？其实我也觉得流年花开和大森很登对儿。如何冒号？但大森偏要和我举办结婚仪式，听说还请了当红游戏主播来做司仪，怎么办才好呢？他那么优秀，我总不能给脸不要脸吧？到<呵> 不得不说啊，绵里藏针的功夫可不浅。哎，心疼师娘一分钟。我现在啊，我真是怀疑墨白挑剔的水平。<laughs> 话是这么说，这几天根本连大神的人影都抓不着，不会被摆一道变成我被退婚吧？喂，我要是你啊，我就自动退服，也落个体面。就是跟流年花开当情敌，你也配。 想红想疯了吧？墨白大神怕是被人骗了吧？刚刚骂我娘子的，我都截图了。以后在游戏里面我什么都不干，就追杀你没事吧？难怪那么多人磕你俩 CP，这一套全带。六六六啊！ 流年花开，误会一场，何必伤了和气？我想，墨白应该也不会介意。我当然介意，我的人只有我能欺负。好。 我让帮派向他赔礼。如何？对不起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都那,那个，散吧，瓜吃完了。我夫人说的话都听见了吗？锄禾是吧？我们后会有期。多谢大神替我撑腰。没关系。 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对了，大神，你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呀？刚刚，刚刚就在你说我非逼着你结婚的时候。啊啊这！真巧。呃，实不相瞒，我最近呢加班有点忙，刚好碰见你，我跟你说一声，我先下线了，拜拜。